还活的，还活的，扬起来，扬起来。哇，这么大！大家都。有1斤了。黄脚辣，只有黑辣它才能长很大。啊，黄花鱼，黄花鱼，这个比刚刚那条更大，这个比刚刚那条大。哇，黄花鱼，黄花鱼，可以哦。这个应该有1斤左右，没有。还要收工了，我们有2条大的辣鱼，2条黄花鱼，还有螃蟹，还有一个大的这个鳜鱼。这个黄花还可以，这个黄花。哇！那老板，鲍鱼。你称啊，咪我称上。你唔等一下，我去称了，我想我再弄鱼。你不要少我称哦。知道啊，不骗。确定。好了，我们的鱼拿给阿超去卖了，应该卖不了多少，就2条黄花鱼值钱一点。就这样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小鱼，可以关注我们，下期见，拜拜。